九堂开发在多年前取得这一块难得稀有的三面林路的珍贵宝地。从那一刻起，九堂开发就在思考说如何将这块580坪的稀有的面对8258坪的西大墩公园第一排优异的这个地段发挥到最好的状况。我们在平面的模图上面特地规划了一个84坪一层两户双拼的平面格局。目前这样子的格局所规划的精致内容是里面有三房以及类客制化的一个设定规划。因为在豪宅圈里，我们希望营造出贴心细腻人性的一些思维设计，所以在完工时程上，我们内部仍然保留了半毛坯以及精装修这两个类型让客户选择。我们需要也想要给消费者带来一个新的一个内容环境，打造出一个属于他们能接受他们喜欢的氛围的社区房子。在公设的项目上，我们一楼大厅有宴会厅、交易厅以及生活艺廊。那在顶楼部分，我们有 Sky Lounge、烤肉区、跟户外晒背区等等，符合消费者实用、贴心以及五星级配备的一个高级公共场域。目前九堂瑞喜已正式公开销售，在此期间已经有多组企业传产组以及医师社会精英前来订购，欢迎阁下利用您宝贵时间拨空来看8200坪公园第一排的九堂瑞喜，欢迎您。